收到客户送修一台苹果6P 啊，它开机是这样子的，重启，开启一小会儿它就会滑屏，这样滑屏，一直重启，滑屏重启啊。大家知道这是哪里的问题吗？同行的有知道的吗？评论一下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检查一下吧，维修一下。这个说实话，这个症状我还没见过啊，没见过。有维修过的评论一下吧。